WhatsApp 闪电云控之养号。首先，我们点击云控系统的养号选项，点击添加养号任务，选中要进行养号的 WS 账号以及养号规则。我们这次选择互聊养号，编辑好消息条数和消息间隔选项，输入任务名称，点击开始任务，等待任务完成。点击查看详情，查看结果。这里可以展开更直观的查看互聊成果。以上就是闪电云控养号的全部内容了。更多信息请关注我们的官网。谢谢观看。